计算器进行数据库连接有两种方式，第一种是在数据源管理中直接进行连接，也就是说在数据源管理中直接新建了相应的数据源，点击 Connect 或者连接，那么该数据源呈粉色状态就可以正常连接了。另外一种方式呢，是在网格中调用函数进行连接，这里所指的函数是 connect 函数，然后其中的参数呢是相应的数据源名称，也就是我们在数据源管理中所配置的相应的数据源的名称。进行数据库相应操作的函数有以下这些，其中 connect 的函数就是我们进行数据库连接 ，close 关闭相应的数据库连接 ，commit 一般用于和 update 一并使用，进行手动的提交数据库 ，error 获取数据源连接的最后一个错误 ，execute 一般执行一个 circle。比较常用的还有PLOC 调用一个存储过程 ，query 也是执行相应的 circle 并且返回结果 ，rollback 和 commit 一同使用，回滚数据库事务 ，save point 设置回滚点 ，update 进行相应的数据库表的更新。下面我们来通过一个练习，在计算器中使用网格函数连接相应的数据源，并且创建一个 test 的数据库表，并在其中执行插入数据、更新数据、删除数据等操作。下面我们来开始练习。打开计算器，新建一个脚本，然后我们在其中进行数据库连接。Connect 连接的数据源呢是 demo， 这里呢我已经在开始菜单里启动了 demo 数据库，那么我在这里直接连接 Connect demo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首先在数据库中进行相应的查询操作，看看如果有对应的数据库表的话，那一定就是可以查询成功的。使用 A1 demo 这个数据源进行查询。报错，那我们先去也就是说数据库端还没有存在这张数据库表，那我们可以在这里呢去看一下 demo 数据库中是否有对应的 test 3这张数据库表，没有，那我们首先来创建一下对应的数据库表 A1 点 execute。刚才我们通过函数的简单介绍知道 execute 可以执行相应的circle，那我们现在通过 execute 呢去创建一张数据库表。这里我在数据库端已经写好了创建数据库表的相应 circle， 在创建一个 test 3的数据库表，其中字段有 fullname 和 state 两个字段，它们的数据另外还有一个 id 的字段，它们的字段类型分别是 int、char。现在我拷贝对应的 circle， 也就是说我们在数据库端编辑好的 circle 呢，可以直接进行拷贝执行相应的操作。现在我们再点击执行，看它已经成功的创建了
相应的数据库表。那我们这回再进行相应的数据库查询呢，看一下。由于刚才已经创建了一个对应的数据库表了，所以为了让执行的时候不报错，我们先将这个数据库，这个语句呢注释掉，然后再来查询一下 test3。现在我们再来执行一下 test3的查询。可以看到，刚才我们通过 A2 单元格呢，已经成功的创建了一个 test3，在查询的时候，它是可以查询到一个空的序表。下面我们针对这个 test3 的数据库表呢，进行相应的插入操作。如果需要返回值呢，那我们用等号去等号操作符。如果是想直接执行返回结果集呢，比如一般通过exec ute 执行相应的操作的时候是不需要返回结果的，那我们只使用一个大于号的执行操作符。现在呢，我们直接去执行一下它的 insert 语句。在数据库端我写好了一个向 test3 数据库表里插入了一条数据的语句，那我们直接将它拷贝过来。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成功执行了，那我们在这里呢query一下它，查询一下我们那张数据库表。这里我直接复制，再来查询一下。刚才已经成功插入了，现在我们又通过这个 A4 单元格又插入了一条数据。那我们通过这一条语句呢，对于刚才的结果集又进行了一个插入，也就是说查询操作。现在我们进行了创建数据库表，插入数据，查询数据库表。那我们现在同样也可以通过计算器里的函数执行函数呢，进行相应的删除操作。删除操作在exec 删除数据库表里的数据，用 circle 中的删除 delete delete from test3 这张数据库表，然后我们再同样进行一个查询，看是否相应的操作起了作用。来，我们点击执行，可以看到通过这个语句呢，我们将数据库表里的数据进行了清除。刚才已经插入两条数据的数据库表，现在再次查询的时候，已经是一个空的，恢复到了初始状态。所以我们通过以上的 execute query 等函数呢，我们可以在脚本中进行相应的数据库初始化，以及数据库表数据的相应查询，以及通过
update 的函数对数据库表进行更新。那么我们这个第3就做到这里，大家可以一起动手做一下。